传奇有意思。对，因为有季祥空。人家几个早，你现在还要不要做传奇？你什么意思？今天过得来，你不信你可以问问。问你就问啊。你很喜欢他吗？什么？你很喜欢秋英？关你什么事儿？你最好离他远一点。你跟季祥空有什么关系？我们就是普通朋友啊。只要你不知道你一个人会影响所有人的职业生涯，我们是职业竞技者，请你有点尊重。会议的主题是季祥空。姓名：季祥空，星座：狮子，最爱吃草莓。他特别喜欢摩托车。秋英她不在，我是来找你，找我。哎，怎么了？看到我很失望吗？确实。怎么，在等季祥空吗？你怎么还在？